咱们宝马座椅下面的空调出风口有没有必要安装防尘罩？这个东西不怕1万，就怕万一，因为它是裸露在外面的。我的就不小心掉落了一颗石子，小孩子在后面玩弄的，导致有时候有异响。这管道还挺深的，想要把它掏出来还是有点难度的。用个树枝在这里够它，但是它是个斜坡的，不好弄啊。你得把它勾上来，还不能往里面捅到更深的里面去。现在把它取出来到边口了，费了好大的劲。最开始我安装的是这种其实也可以装上去，也还挺好看的。有时候踢到它呢，可能会脱落下来。现在厂家全新设计改造出了这种出风孔呢，设计的更大，然后它上面还有一块覆盖，就可以完整的把整个出风口上面的这块塑料件覆盖掉，比之前这样一小条呢会更好看一些。整个这一面贴在背面上也会更牢固，四周都做了包边处理，把背面的无痕胶全部撕开以后，对准位置粘贴过去就可以。它是原车比例开模的，很吻合，左右两边各有一个。装饰的同时避免后期异物的掉落，导致异响异味的产生。一套2个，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